瓦利拉对上卡尔洛斯。胜利或死亡。你要小心点。大酋长，进攻！血从在这里，准备好了，长官。我们必须净化太阳节。我们必须净化太阳节。见识暴风城的力量！我的手牌太多了，我不能这么做，我没有足够的法力。我的手牌太多了。不要招惹长牙！准备好了，长官。解决他！
门已开启，不要招惹长牙。这家伙，这家伙完了。要削翻了！不要招惹长牙。进攻！手牌太多了。不要招惹长牙。我的手牌太多了。进攻！要削翻了！完工了！我的手牌太多了。我有一把很大的枪，我有一把很大的枪。我快没有牌了。可以，帮我拿一下。我没有牌了。我快没有牌了。我没有牌了。见识暴风城的力量！那不是有效的目标。这家伙完了！拿了就要买，不买就算了。进攻！
攻！死吧！让我眼睛进攻！死吧！走。解决他！我快没有牌了。暗影在召唤。让我眼睛看一切。太早了，太早了。